好好干活哈。老公，我给你泡好茶了，还拿着我的咖啡杯，给你倒一杯。茉莉花茶，看着国家大事，尝着茶挺好。嗯。因为厨房东西好多，跟手说。这一勺基本上正好10克，我今天冲15克。外卖来了，我的咖啡也好了。看我叫了什么好吃的？这是我们家最有名的公园蛋糕店，是连锁店。这个面包板栗菠萝，还有三明治，鸡蛋芝士的，这个也是三明治。这个是胡萝卜吐司。老公，你想吃个什么？茶别洒了，我老公的三明治，还有茉莉花茶。怎么样？你家天天妈妈出去买早餐？对，主要你们门口有卖的，我们这门口就没有卖早餐的，要叫人家送外卖，人家就穿着大雨衣。还挺爱吃，多吃点。加一个一道的，有一点热。我撕一个这个，是紫薯的，紫薯板栗，这个是挺好吃的，有点甜。我们家又下雨了，现在安徽的雨就是特别多。回来10多天，昨天是唯一的一个大晴天。吃了个特别简单的早餐。之前我回安徽的时候，有网友问我说：“安徽不都发水了吗？你还回去？”我老公就说：“你们安徽最爱出洪灾了。”实际上我是安徽的跟河南的交界，就是每次洪水洪灾，我们这个地方基本上都刮边儿。可能安徽亳州的地势比较高吧，一般洪水都到不了我们这儿。除非连着下3天的大暴雨，短暂的就是室内积水。这2年我们这个城市的下水道一直在修复，然后也投资了不少。现在下水道比之前的效果要好很多。下大暴雨的话，也是很快的就能排出去。所以我们家这个地方是比较安全的。这次为了江苏和河南，我们安徽泄洪，是为了安徽挺骄傲的。